我要给小公主洗衣服。我要给，不行，我要给。我要给。这样吧，我们来剪刀石头布，谁赢了谁就来给小公主洗衣服，好不好呀？好吧。来吧，剪刀石头布啊！我怎么输了？你给小公主洗衣服吧。耶。先打开洗衣机的门。可以呀。把衣服放进去吧。好的。放好了，关上门。关上门。打开盖子。盖子。先来加水。对呀。再加洗衣液。对呀。加好了，打开开关。打开关。开始工作啦。好吗？哦，洗好了，看看衣服洗干净了没有呀？哇，好漂亮的衣服呀！可是我也想给小公主洗衣服，让我来嘛。我不